为什么我开一个佛命课程？开一个佛命课程是给你们这些佛教徒，真正的佛教徒讲的。那么强调佛命不是密宗，它是佛陀活着的时候教了大家什么样的秘密啊。那么前几堂课给大家一致引导，师姐就教了一个秘密，就是你原本是佛，你应该恢复佛的尊严，重新做回佛。这就是真正的这个佛教的秘密，无论是显宗，无论是藏密，无论是东密，无论是唐密，就这么一个秘密，只要是佛教的，就这么一个秘密。这是教给你怎么回去还原自己本来是个佛。那么在佛法的修正上，讲究三身圆满。这三身，一个是化身佛，一个是报身佛，一个是化身佛。化身佛是什么呢？你们的化身佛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跟本师释迦牟尼，跟这个阿弥陀佛，跟药师琉璃光佛、大日如来佛，所有的诸佛菩萨以及众生，我们的化身同一个化身。这个化身无相。为什么无相？金刚经告诉我们，若以相见我，以音声求我，世人行邪道。说是他因为进虚空变法界，虚空法界多大，怎么可能有一个相吗？可是他无相。所以是，那么这就是我们的化身。你要证入这个化身，所以是要进入明体，空性明体。实际上大家能看到我，是因为我们之间有个空，这个空又明，说透明，说没障碍，面前有块板，你看不到我。正是因为透明空，哎，你看到我，我看到你。说这个叫明体禁止，所以是大家要重视，这是佛的旨意。明体禁止，就是你真正在佛学中精进的话，你要见明体。所以这个部分叫明心见性的学问。明心见性了，真明心见性了，你就找到自己的化身佛了，就找回自己的化身佛。说是你现在有化身佛没找到，什么道理？哎，你有10万块钱放在家里，结果到处翻翻不出来了，找不着了，因为忘在哪儿了，不知道忘在哪个包里，还忘在哪个抽屉里。但是那10万块钱是谁的？是你的，是本来就是你的，不是别人的。有一天你突然找到这10万块钱了，哎，你可以用这10万块钱想去买自己什么东西就可以买，那可以拿来用了。但是你一旦找不到这10万块钱，那你有10万块钱不能用。说化身如来，化身佛，我们人人本具同一种性，无论是人是畜生是植物，这个化身佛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没有丢弃，也没有离开我们。所以大家要从理上透。所以是一般的这个教学第一要务，就是引导大众去明心见性，找到自己的化身如来。因为你找到自己的化身如来以后，你就可以用它了。用它来干什么？我们今天坐在这里，我们有个身体，那这个身体是报身。哪来的报身？是上辈子你的因缘果报成熟之后，跟今生你的父母有缘，说父母把你生下来了，说这是一个报身。但是这不是报身佛，这是胎化之身，是父母通过胎儿把你孕育长大的这么一个凡夫之身。但是这个是报身啊。那么我们找到化身干什么呢？哎，你找到了化身，找到了这个大能，他因为他的能耐进虚空变法界，无量光，无量明体，所以他就有很大的能耐。那么让这个
化身来帮助你这个肉身这个报身成佛。说是诸佛菩萨都是报身成就者，大家以为我们修炼最后就变成一团光就没了，那你这只完成了金刚界的东西，你还得转世再来。那什么时间我们再不再来这个人世间，不再来六道轮回了呢？那这是佛对我们的一个要求，就是佛在《法华经》中特别强调，真正学佛只有一个结果，就是要成佛。那么阿罗汉都是佛门外道，这个在《法华经》佛者毫不客气的，连阿罗汉都是佛门外道。你想想，阿罗汉是三圣众之一啊，四圣众之一啊，声闻缘觉都是阿罗汉，菩萨佛四个果位，连声闻缘觉这个阿罗汉成就，哎，最后都是什么？都是佛门中的外道，就是你不再堕生死轮回了，你还是外道。这是《法华经》惊醒我们的，说没有三圣佛教，只有一圣，一圣就是我们这一世寄生成佛。